做個精明嘅媽媽，好簡單啫。呼吸道感染係兒童最常見嘅疾病。現時香港大約每2個兒童就會有1個患有鼻敏感。鼻敏感兒童患哮喘嘅風險較一般兒童高出3倍，而超過70%患哮喘嘅兒童同時亦患有鼻敏感，而且係無法根治嘅。呼吸道感染嘅病徵除咗鼻敏感同埋哮喘，仲有一般嘅傷風咳嗽、感冒、流鼻水、打噴嚏、鼻塞、扁桃腺炎、急性中耳炎、氣管炎及肺炎等等。近90% 兒童患者每月均會出現鼻敏感嘅病徵。患病嘅兒童可能會出現發燒、食慾不振，而且影響睡眠質素，令佢哋唔能夠集中精神，直接影響佢哋嘅社交生活同埋學習。因此，呼吸道感染對兒童長遠嘅影響係一個不可忽視嘅問題。而藥物只能治標，不能治本，長期服用對兒童嘅身心健康都會造成負擔。如何預防呼吸道感染？我有信心 Babybel 可以幫到我。Babybel 3合1鼻腔清潔噴霧，將呼吸道護理由醫療機構延伸至家中，直接令兒童減低病發率，從而減輕父母嘅精神壓力，同時亦大大減省醫療開支。幫 BB 進行鼻腔清洗前，可先拍打 BB 嘅背部，然後喺鼻腔旁邊施加按摩，將氧氣導管一端接於主機噴氣孔。謹記吸與噴嘅功能各有專屬插孔，請勿混合使用，並注意請勿插錯插孔。打開杯槽，將生理鹽水注入杯內，再旋上杯蓋。將氧氣導管一端接於鼻腔噴沖洗器，將噴頭靠近鼻腔，頭稍微往前傾斜。打開電源開關後，可利用食指壓着噴霧瓶上嘅調節孔，即可開始進行清洗鼻腔分泌物。將氧氣導管一端接於主機吸氣孔。謹記吸與噴嘅功能各有專屬插孔，請勿混合使用，並注意請勿插錯插孔。將氧氣導管一端接於鼻液吸取器，將鼻液吸取器嘅直膠吸頭放入鼻中，導管前端與鼻孔密合為佳。打開電源開關後，可用食指控制壓力調節孔，即可開始吸取鼻內分泌物。將氧氣導管一端接於主機噴氣孔。謹記吸與噴嘅功能各有專屬插孔，請勿混合使用，並注意請勿插錯插孔。於噴霧藥組接處置入三角錐狀物，注意錐狀物要放妥，才能發揮霧化混和最大功效。接着可以將醫生指示嘅藥液或生理鹽水倒入噴霧藥杯底部連杯內，旋緊杯蓋，將氧氣導管一端接於噴霧藥組接處。較大嘅小朋友可直接使用口含式塑膠管組 L 型接頭嘴咬器，年紀較小嘅 BB 可使用面罩。將嘴咬器或氧氣面罩連接於噴霧藥杯上端，打開電源開關後，即可開始依照醫生指示進行噴霧治療。注意，全程只可用醫生建議藥物或生理鹽水，切勿用水或茶。清洗容易，只需使用後關上電源。除主機外，其他部分則拆開。
以清潔劑清洗後，再以清水洗淨喉嚨乾。配件組喺清洗後，可用熱水、消毒劑浸泡，或以蒸奶瓶器消毒。切勿直接加熱煮沸。主機外殼以濕布擦拭即可。詳細清潔方法請查看說明書。使用者請勿擅自拆開主機外殼。小朋友嘅呼吸道護理，使乜問醫生啊？